要说风飞复合，最受波及的恐怕就是张柏芝了。之前呢，她被曝情绪失控，还因病住院啊。那么昨天中午呢，张柏芝又推出了一首自己的全新单曲，于是就有网友啊，把这首单曲的名字解读为是张柏芝对风飞恋的回应。有人去爱，就有人走，有多少人懂是水长流。这首歌正是张柏芝于昨天中午刚刚发布的全新单曲《该是时候》，距离上次发布新曲已有两年多，歌词含义颇深，被不少网友解读为这是张柏芝对于风飞恋的首度回应。有多少人能走到最后，永远多远何必追求。在风飞恋刚刚曝光时，有报道称张柏芝几度情绪失控，状态令人很是担心，好在她及时调整，已经恢复了正常工作，并参加了某综艺节目的录制。虽然如今她不得不放下曾经最爱的那个人，但回忆起自己和谢霆锋的多年感情，张柏芝仍然颇多感慨。我那条路走得真的说白的真的很苦，每一个人如果一路走下去都是很平的话呢，其实也不是一件好事情。有时候有高有低，有对有错，其实从错里面学习的话，你可以收获的更多。2012年和谢霆锋离婚后，张柏芝似乎将自己的情感全部投入在儿子 Quintus 和 Lucas 身上，并辗转于香港、加拿大和新加坡之间，后定居新加坡，独自一人照顾起了两个孩子。我送 Lucas 回学校的时候，他同学一到 Lucas 马上就跟我说妈妈你走了，他已经有那种怕同学看到妈妈送他上课的那个尴尬的年纪了。那时候我就心如刀割，所以我唯一想到一个最聪明的方法就是不停生。长大还有一个小的，长大还有一个小的，不停生，那我就起码一直都有那个感觉。风飞复合后，网友们纷纷鼓励这位单亲妈妈，希望她早日找到好归宿。对于自己未来的情感之路，张柏芝也有着自己的期许。爱情来你真的挡不住，我现在离婚了，如果有爱情来我都还是会继续接受那个爱情，还是很期待的。怎么说呢，真的是时候该放下了。我们也在这里祝福柏芝，希望她早日收获属于自己的幸福。